特斯拉只需要在门锁这个位置装上这个减震垫，就能有效的解决上下车大力关门产生的震动声。只要你开的是特斯拉，不管是特斯拉什么车型，新车提回来一定要安装上这个重要的小配件。打开车门你会发现，我们原车4个车门锁都是裸露在外的原生钢，每次关门都是哐当一声巨大的声响，震得我心里直难受。时间长了，车内零部件都开始松动异响，车窗也容易出现卡顿故障，关键光秃秃的很不美观。反观同为豪华品牌的奔驰，原厂都是自带门锁减震垫，关门安静又平稳，这豪车的质感一下就体现出来了。而特斯拉关门的声音只有一声巨响，我实在忍不了，就和厂家开模了。这款专车专用的门锁减震垫，它是软硅胶材质的，怎么扭曲都不会变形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撕开背胶直接贴上去就好。这个减震垫是根据特斯拉原车开模，和特斯拉的各种车型都能完美匹配，不仅能有效防尘防锈，延长车门使用寿命，大力关车门时还能减轻震动，外观也比之前好看了很多。如果你也深受爱车车门震动的问题困扰，就赶紧点击视频左下角，让关门变得优雅又安静吧。